在我垂暮的心灵湖泊，倒映你天真灿烂的笑。你叫我如何能阻得掉？在我垂暮的心灵湖泊，倒映你天真灿烂的笑。你叫我如何能阻得掉？哽咽了，朗叔，要不你先平复平复，还是先说两句？不说了。不是，因为听条哥讲，最早好像就是老狼一直听到他的歌特别好，然后就一路介绍马乔什么。不说了，很好。